如果说一个孩子总是含胸驼背，那说明父母对他的打压吼骂特别多，他的蜷缩是一种本能的自我保护。如果说你的孩子高低肩特别明显，那说明父母给这个孩子压力太大了，重压之下他的身体一侧会自动下降重心，呈现出一种要逃跑的姿态。脖子前倾，骨盆前倾，它是一种典型的战斗防御姿态，代表了这个孩子的养育环境非常不稳定。比如说父母总是不知何时就会暴怒，让孩子需要时刻的保持警觉来应对。因为在我们心理上认为，人的外在形象其实都是内在状态的一种外显，就是很多你认为的体态问题，本质上它都是心理问题。这就是为什么纠正体态只靠运动和刻意保持，往往效果它并不大。只要内在创伤不解决，那些积压的负面情绪就会通过身体去表达。我们从人格发展的角度来讲，有3种家庭它非常容易养出体态不良的孩子。第一个就是暴躁型家庭。如果说一个家庭里总是充满了争吵，比如父母天天因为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吵架，又或者他们会将怒气撒到孩子身上，孩子只要做错一点了，就会换来责骂甚至是羞辱，那这个孩子的潜意识里就会产生强烈的恐惧感。而一个时刻处于恐惧中的人，他对外的表现就是自卑和短怯的，他不敢看外人的眼睛，也不敢和外人交流，他会选择把自己给蜷缩起来，甚至恨不得把自己缩成小小的，所有人看不到自己才好。所以这样的孩子，他的背永远挺不直，因为挺直了代表自我暴露，而暴露他会挨骂。第二个呢，控制型家庭，就是父母过度的控制欲会导致这个孩子自身能量被挤压。那这样的孩子他会有2种表现，一种是什么呢？身体僵硬不协调，因为孩子他从小被父母严格的要求，这儿也不能干那儿也不能干，他潜意识里就会认为自己什么都不应该做，他是没有自主意识的，每天很机械的重复父母的指令，久而久之身体就变得不灵活。还有一个就是变胖，整个身体变得很厚重，圆圆胖胖的，因为父母的控制入侵会剥夺孩子的心理能量，导致孩子内在呈现一种脆弱和匮乏的状态，于是身体就会用脂肪去帮孩子堆出一个更占空间的身体，因为厚重圆润在某种程度上代表着力量。第3个，焦虑型家庭。焦虑的父母他会无意识的将自己的焦虑投射给孩子，比如父母总是在孩子面前去讲述自己的辛苦，让孩子好好学习懂事听话，这些成年人他都无法解决的压力，他转移到孩子身上去了。这个本身就是非常典型的亲子关系倒置，孩子不仅要承受父母的情绪，还要压抑自己的需求去照顾你父母的感受。那如果孩子在本该做孩子年纪就被迫成为大人，压力过载会形成一种缺氧的状态，身体就会自动调节成肩式呼吸，帮助供氧。对外呈现的呢，就是溜肩，就是脊柱侧弯、肩颈酸痛这种毛病。同时喜欢没事的叹气，没有小孩子该有的朝气和活力，明白吗？很多时候不是孩子故意姿势不端正，又或者是缺乏锻炼，根本原因是他内在充斥了太多的压抑了、委屈这种负面情绪，他没有办法做自己，所以会畏畏缩缩的。所以如果你想让孩子的气场变强，最关键的是察觉孩子的内在的负面情绪，疗愈孩子的心理问题，否则做多少锻炼它都是治标不治本的。我是雨山，如果你有其他的情感或心理上的困惑呢，每周1到周5的中午11点来我的直播间。